他说我让我开几天再看看还亮不亮，不亮的话我再过来给你检查。再开几天嘛，然后他那个右侧气囊故障的，说右侧有那个叫我又去检查，然后我就这个上面，就这个对，然后右侧气囊，然后去检查，他们后来技师帮我拆开看了一下。去年八月，小图在杭州汽车城 C 馆的上品名车行买了这辆2015款奔驰 A200， 花了18万，其中9万是贷款。后来小图发现副驾驶座的一个气囊有问题，说里面有胶带缠过，什么弹以前弹过，就是因为气囊它是一次性的嘛，一次性弹完之后它就不能再用了，开着就是说肯定是有危险的。车辆的防护系统故障灯还亮着，小图说他怀疑这辆车出过重大事故，就拨打了平安保险的客服，口头得知这辆车是水淹车，一时开不出纸质证明。那个楼上那个仲裁啊，他叫我去带他去保险公司看一下这个记录，他走到一半，一个朋友给他打了电话，走到一半就不去了，他直接不去了，他说我不去看了。他是同一次事故已经告诉他了，告知我们尽到了义务，对不对？告知什么？不，他是这样的，4S店的这次事故记录就是拆卸座椅，写得很清楚，排除了泡水的可能。小图说这辆车以前属于一家汽车租赁公司，为了拿到证明，他在这家公司和保险公司之间两头跑。11月8号，小图终于拿到了中国平安保险浙江分公司的说明材料。这辆车在2016年8月3号凌晨，车辆行驶在杭州范家路与机场路交叉口时，车辆过水坑后熄火并且受损。反正室内是进水了，然后地板覆盖物座椅全部拆过。保险公司提供的照片中，除了车辆座椅，发动机上也有水渍。从当年车辆的保险情况来看，没有办理涉水险。小图说对方只得到了2000块钱的赔付，租赁公司进行了简单清洗， 4S 店登记为一般维修，有没有到外面维修要画个问号，因此他才没有发现这辆车有问题。二手车合同上写着火烧水淹及重特大事故包退全责付，这里可能要写的是包退全款，把款字写错了。现在证据确凿呀，我保险公司全他哪里写了泡水车，嗯，涉水行驶嘛，这个对的嘛，没有泡水嘛，你有补充协议的呀。水淹车，补充协议在哪里？你拿给我看。暂时找不到。上次也。反正我记得很清楚，当时他打电话我的时候，还有一个一点，由于一年多了，我就想不清楚到底我们零投诉的。合同上写的是水淹嘛，不是水泡嘛，对不对？对啊。那么一年多了，退了。那么不，一年。一个月我刚才讲了，一个月以内的话，市场肯定是要求你无条件退的，因为你合同上已经写明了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你开了这么长时间了，大家呢就事论事，那么是不是谈一下这么长时间怎么样退？没得退的，啊，有补充协议的。那么记者想看这份协议，但罗老板表示找不到了，也不愿意解释。后来小图把问题反映给了拱墅区祥福市场监管所，工作人员表示会先安排调解，再考虑是否立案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关注1818黄金眼，看百态人间事。